我这一修丰田，就有人说我在黑丰田，我黑不黑不知道，这油挺黑。好，速度上去了，还小一点了。21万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响的？16、17万时候就有这个声音是吧？拿油盆检查下油，跑了20万，中途换过，你看这油还这么黑，里边轴承肯定是坏了。来，里边这个铁屑啊很多，这就是轴承的那种珠粒。刚才看到那个弹珠，就是这个轴承上面掉下来的，看没看着？这边有，没，弹珠都已经飞出去了。响声啊，就是从这个轴传到车身的，看没看？这里弹珠全部逃出来了。逃出来之后啊，弹珠夹到了这个齿轮里边，齿轮全部咬碎了。看没看到？等到后期就会导致彻底的不走的情况，包括这个齿轮全部已经碎掉了。此次变速箱故障啊，就是由这一个轴承引起，这些齿轮卡住，然后强行运转，导致齿轮打碎，出现的一个问题。一响呢，也就是这个轴传出来的响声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